妈，我怀孕了。多大了？3个月了。家里这屋子添了孩子住不下，我给您物色了个伴儿。隔壁小区的陆大爷，55，退休工人，人老实。后天上午10点，星巴克见。您把头发烫一烫，衣服收拾收拾。妈，您说话呀！他知道我什么情况吗？妈，您这话说的，人家不挑您，您挑啥？妈，你吃菜。志强，这房子是2002年买的吧？什么公证？婚前财产那种，您懂。别误会妈，我就是为了咱们家好。有的事儿不用人说我也懂。他不是给我找伴儿，他是给我找地方。爸，换上。换啥？10点星巴克，我跟您说过的。我不去。老周叔上礼拜带着张阿姨去钓鱼，老李叔再婚的对象比他小8岁，连王伯前年中风的那位，人家都有人推轮椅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您当年那几个一起创业的，现在就您一个人。爸，公司年会、行业聚会、商会饭局，您每次都一个人去，人家不说，背地里都议论。议论就议论，您不为自己想，你也得为公司形象想想。那你给我安排个什么人？行了，这件不穿。50岁穿这件去纺织厂。他要是因为我穿啥就走人，儿子结婚了，自己那也省事儿。我托人打听过。您是林女士啊？迟到了，路上堵车。那个陆师傅是吧？啊，您家几口人？就我一个，儿子在外地。以前干啥的？厂里。哪个厂？北边一个，您不一定听过。退休金多少？4000多。自己房子？单位分的。陆师傅，您手上没茧子，你也没在厂里干过。那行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您坐下。您别问了，我也不想来。我儿子非要我出来，说我一个人住他没面子。您要是真心来找伴的，我对不起您，我不是，我就是来应付一下。怎么了？我也不是，我儿媳妇逼我来的。家里地方小，添了孩子住不下。那咱俩这是一个困局。那林大姐，您想怎么应付？签个协议，3年，各管各的。哦，您给我个名分，我搬出我儿媳妇家，3年后各回各家。成。12万，算我聘金。太多了。您要是不收，您儿媳妇那关过不去了。密码？您说。我生日。成。你问这个干啥？妈，天冷了，您多穿点。知道了。您那边缺啥跟我说。妈，你说。那张卡的密码是不是我生日？林志强，你刚才那2句关心的话是你媳妇儿教你的，还是你自己想的？密码是你生日，从你出生那天我就没改过。我以为他追出来是挽留我，原来他追出来是问密码。到了。您还做饭？随便煮了点儿，您没吃吧？没。那间屋子是您的，我睡客厅。怎么了？陆师傅，咱俩说好的，各管各的，您不用做饭给我。哦，那一锅都煮了，您吃不吃？吃。早，林姐。早。我跟你说几条咱俩同住的规矩。你说，我听着。水电煤气咱俩对半，我先垫，月底找你结。做饭轮流，今天我做，明天你做。屋里的东西，你的我不动，我的你也别动。成。就这3条。你还专门写本子上？丑话说前头，省得以后扯皮。陆总，市里那家3甲医院的进口大型影像设备又出问题了。什么情况？精度偏移的厉害，扫出来的片子有尾影，医生没法看。机器已经停了3天了。联系原厂了吗？联系了，外方那边最快3周才能派工程师过来，医院催了3次，再不修那边要走法务程序。国内呢，找一圈，有没有能修的师傅？找过了没有？这种高端精密医疗设备的调教，国内现在没人接得了这活儿。那再问，多问几家医院的设备科，让他们推荐推荐。好。来吃饭。今天怎么不太吃？胃有点不舒服，老毛病了。吃辣的还是吃凉的饭的？今天没吃啥，公司有点事没顾上吃午饭。吃这个，养胃。
你这不是咱俩说好的各管各的吗？今天我做饭给你做一碗面条，不算违反规矩。下次我胃不舒服，你也给我做一碗，咱俩扯平。你昨晚买的？楼下药店24小时的。让你跑这一趟，林姐，我胃疼了10几年，没人这么说过。你身边的人都是干啥的？连这都不知道？你这个伤怎么弄的？年轻时候在厂里校准光学仪器划的。你以前在厂里干过？精密仪器厂12年。精密仪器厂80年代军工配套，做精密光学和测量仪器。2000年破产，我那年26。大爷，这扇子年头太久了，电机老化了，修不好的。换个新的多少钱？这种老型号都停产了，您直接买个新的吧，300、400。那就买个新的。先别买。你家里有螺丝刀没？你怎么会修这个？精密仪器厂12年，精密轴承、齿轮条条都干过。这种老吊上电机比那些简单。那个师傅说修不好要换新的。他不会修，不代表修不好。这种活儿现在没人愿意学，嫌脏嫌慢。林姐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你说，精密设备的精度调调，你做得了吗？得看是什么设备，但光学和精密机械那一套万变不离其宗。那要是有这样一台设备，你愿不愿意去看一眼？明天再说。昨晚说的那个事儿，什么设备，什么情况，你跟我说清楚。一台进口大型医疗设备，医院催了3回，原厂的工程师要3周后才能到。医院已经停3天了。每天有病人在那儿等着。走吧。你不再考虑一下？考虑啥？机器越停下去，病人耽误越多。我先去看看能不能上手，能就修，不能我也不勉强。陆总带亲戚来上班了。陆总，这位是林师傅，我请他过来看一眼机器。陆总，你也知道这台是什么级别的设备？我们这屋里12个人，光博士就5个。我让你开机你就开机。陆总，这种设备开一次机就是钱。我们现在思路是对的，再给我们2天，最多2天。2天前你也是这么说的。开机。这是听诊器啊，阿姨，您给机器号脉呢？你知不知道这台机器开机之后第10秒会有一声短促的咔嗒声？刚才你说话的时候，它响了。这台机器的精密轴承组有一颗管珠磨损了，声音里能听出来。不可能，我们用频谱仪扫了3遍，所有参销都在正常范围内。仪器扫不来的东西，耳朵能听出来。仪器测的是数据，我听的是机器的脾气。这一颗，表面看没事，转起来就晃。这种程度的磨损，频谱仪扫不出来吧？扫不出来，它磨得太均匀，数据上看是好的，但实际转起来重心偏了。型号一样，但得手工配位，给我4个小时。手工配位？现在哪还有人这么干？就是没人这么干，机器才停了3天。你慢慢弄，我在这守着。开机吧。精度0.04微米，稳定。再扫一次，0.04微米，在标准线以内。林师傅，我刚才说话不对，对不起。你跟我道歉没用，机器停了3天，耽误的是病人。林师傅，那个第10秒咔滴声，您是怎么听出来的？我在这台机器边上3年了。你天天看着它，没听过它。回家。今天累着了？还行，12年没干过这活，手生。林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我手底下这种类似的活不少，不光是医院，还有几家工厂、研究所，原厂工程师都是按月排队等的，价钱还高。你想让我接？你一个人忙不过来，我想让你牵头组个班子。怎么了？我们厂2000年破产那年，下岗的有80多个女工，手艺都比我好的有10几个。现在都在哪儿？我也不知道。这20多年，我一个人在外面打工，没怎么联系。陆师傅，这事儿我得想想。林姐又来活了。哪儿？另一家3家医院，跟昨天那台是同型号的设备，也出毛病了。什么时候要？今天下午。你这边的活儿是几家排着等？我手底下签了协议的有6家医院、3家研究所，最近半年陆陆续续都在出毛病，原厂排到3个月后。陆师傅，我得去找人了。
你想好去找谁了？我们厂的车间检测员王秀英，她比我大3岁，当年厂里第一把检测的手。你联系得上他吗？今天就去找。这地上一片叶子一片叶子的，你都扫到哪儿去了？我家狗每天踩这儿走。姐，我刚扫完，风又给吹了一遍。那你就再扫一遍，1个月给你发着工资，扫不干净你就别在这小区干。秀英姐，晚秋，你怎么找到我的？找了你2个礼拜，你来干啥？秀英姐，跟我走。去哪儿？回去干咱们当年那个活。晚秋，你坐。秀英姐，刚才那个业主天天那样。也不是天天，他家狗拉的，怪我没扫净，能怎么办？你在这个小区做了几年了？6年，1个月3200。晚秋，刚才你说的那个活，你不是骗我吧？你看我像骗你的人吗？不像，但姐这岁数了，孙子还小，儿子刚买房，我不敢冒险。1个月15000，先签3个月合同，干不下来你回来当保洁，我赔你工资。15000？晚秋，你别开玩笑。我不开玩笑，我今天上午刚修完1台机器，那家医院给的钱够咱俩这1年的工资。桂芳姐，给你结到下个月15。那以后呢？以后就不用你来了。新来个小媳妇儿，30出头，手脚快，工人都说好。我这干了3年，我知道，但工人嫌你做的太咸，你也听见了。桂芳姐，晚秋，跟我走。去哪儿？回去干咱们当年那个活儿，1个月15000。走。妈，你昨天又给孩子吃糖了？就1颗。说了多少次了，2岁不能吃糖，你怎么说不听呢？还有，你做的辅食盐放多了。我自己尝着没什么。妈，你那个口味是你那个年代的口味，孩子不能照你那个吃。妈，您坐着歇会儿，这些我们来。你坐着干嘛？你不带他谁带？晚秋，妈，谁啊？你好，我是你妈厂里的老姐妹。哦，妈，您带客人去外面坐坐吧。丽华姐，我有个活儿想叫你一起干，精密仪器维修，1个月15000。这位阿姨，我妈快60了，不是去打工的年纪，她在家带孙子。我没问你。妈，你也跟阿姨说一声，您没空。明明，孩子你自己带。这20年我没给自己活过1天，妈想试试。林晚秋，艾琳，你怎么来的？你姑娘给我的地址，等我半个小时，她这会儿不能离人。你忙你的，我楼下等你。你说精密仪器维修，组个班子，1个月15000，签3年合同，找我几个人了？你是第4个，都是咱们厂的。王秀英、李桂芳、陈丽华。接的活是什么级别？大型进口医疗设备，精度调教。晚秋，我跟你直说，咱们厂2000年破产，我那年35，我在外面这20多年干过5个厂的活儿，每一个都是骗子。你今天来叫我，我不会因为你是老姐妹就去，我得看东西。你要看什么？合同、资质、付款流水，还有你修的第1台机器参数报告。明天我就来。分工：艾琳读参数，秀英校准光学，桂芳拆装外围，丽华跟我配滚炉。型号资料给我。医院催得急，下午5点要交。知道了。精度0.05微米，再扫一遍。
0.05微米，稳的。林师傅，门开机了。开机。比原厂调教的还稳。陆总，我们院里还有3台同型号的，下个月一起送过来，能接吗？能接。我再问您一句，您这团队明年的档期还能腾出来吗？这才2个月，你们已经接了11台，还有4家在排队。李总，市里那几家3甲医院最近的设备维修单都被一家叫晚秋技术的公司接走了。什么背景？一群下岗女工，带头的叫林晚秋，50岁，纺织厂部队，精密仪器厂出身，2000年破产那批。精密仪器厂，纯人工调教，笑话。联系下周的行业会，我要做一场主旨发言，题目：经验主义已死 ，AI 维修的下一个10年。还有，把市里那几家医院设备科主任的联系方式给我整理一份，我亲自请他们吃饭。林姐，有个事儿跟你说。你说。白板上排队的那4家，刚才一家打电话过来说不来了。哪家？南郊那家说找到别的团队了。什么团队？一家新公司，老板李天明，34岁 ，AI 维修系统。听说他上周一连请了5家医院的设备科主任吃饭，报价多少？比咱们低30%。另外3家呢？暂时还在。林姐，你别急，这种事儿我见多了。我不急，咱们手里现在这台先修好。晚秋，这型号跟咱们之前修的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核心模块是新一代的，光学组件加了一个反馈环。我看了半天没看懂这个反馈环的校准逻辑。这种结构我也没见过。听机器声呢。开机。晚秋，能听出来啥不？听是听出来了。反馈环里有个组件磨损，但这种结构我不知道怎么拆。晚秋，那找原厂，原厂排到4个月后。这台机器咱们5个人没人会。20多年前，咱们厂第一次进新设备的时候，教咱们的人是周翠兰。大姐，问个事儿，你说，这楼里有个姓周的住户，60多岁，自己住。周姐啊，地下室最里头那间。地下室？对，下去左拐最里头一间。晚秋，师姐，你来不是叙旧吧？不是，说，师姐，跟我走。我现在在这儿接活挺好，1个月也能挣个3、4千。师姐，晚秋，你别绕弯子。你这个年纪了来叫我，肯定是遇上事儿了。咱们厂的姐妹凑齐了4个，秀英、桂芳、丽华、艾琳都在我手底下。那你们5个人缺啥？接了一台新设备，反馈环带磨损，我听得出来，但拆不了。艾琳查过资料，看不懂校准逻辑，咱们5个人都吃不下。新一代的反馈环，我97年在厂里调过2台试验期，原理我知道。晚秋，你早说啊！走。翠鸾姐，秀英，翠鸾姐，你这20年躲哪儿去了？先别叙旧，机器在哪儿？翠兰姐，这是新一代反馈环，校准逻辑跟以前不一样。我看出来了，不一样的是接口，逻辑还是那套。那要多久？接通电源，开机空跑6个小时。就6个小时？比你们查资料还快。
那就6个小时。晚秋，这个反馈环的核心是它会自己学。什么意思？它装上去以后会跟主机磨合一段时间，自己调出最适合的参数。你拆开它，磨损那颗换掉，但你得让它重新学一遍。晚秋，剩下的让他们看着，咱俩去外面坐坐。晚秋，我问你个事儿。师姐，你说，你这个班子是给陆崇山一个人干，还是自己挂牌？自己挂牌。陆师傅给的活是头几单，往后得自己接。那就得有人知道你们这台机器修好之后，让陆师傅请客户给你们写封感谢信，再让客户那边的影像科主任出面跟同行说一声，我在厂里管过30多个人，这点事儿不算啥。你们这群人是哪个厂出来的？红星精密仪器厂。红星，2000年破产那个？我82年进厂的时候跟你们厂打过交道，你们厂的精密校准在全省都是排前3的。这台机器我们科技人员折腾1个月，原厂排到4个月后，你们5个人1天半搞定。林师傅，我跟院里申请，下个月把另外2台同型号的也送过来。好。还有，我有几个老同事在另外2家3家医院的设备科，我把你们推荐过去。谢谢主任。吃饭吧，热的。你今天回来的真早。想着你今天去医院可能晚，先把饭做好。这肉是你做的？楼下熟食店买的，我可做不出这味儿。今天那家3甲的主任要把咱们推荐给另外2家，那是好事儿啊，说明你们手艺被认下了。我也没想到这么快。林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你说，咱俩当初签的协议是3年，那时候是为了应付儿女。现在你这个事业刚起来，往后说不定还有好几年。我意思是，陆师傅，你想说什么直接说。我想说咱们这个协议要不要改改，期限别定那么死。李总说，晚秋技术那边南区2家3甲医院都把他们列入下季度的设备维修名单了，是被同行推荐的。谁推荐的？第1家那个影像科主任原来是红星精密仪器厂的客户。一群下岗女工靠老关系打开了缺口。下周精密设备维修协会的年度论坛，我之前报名做主旨发言了吧？报了。议题改一下，改成经验主义模式的行业风险。对了，崇山控股那边有动静没？他儿子陆钊下周从美国回来，要参加家族企业理事会。陆钊，陆崇山的独子，34岁，海归，对家族产业一向不感兴趣。联系一下他下周的行程，我想跟他喝杯咖啡。过去5年，国内精密设备维修市场人工维修出错率是 AI 维修的11倍。有些团队还在用30年前那套老方法。我尊重传统，但是在精密制造业，传统不等于正确。最近行业里出现了一种新模式，一群下岗女工组成的所谓姐妹团。我不是看不起手艺人，我是替整个行业担心。一台精密医疗设备的精度调调，关系到病人的诊断结果，这种事儿能交给手感吗？林姐，咱们走。听完，未来10年是 AI 维修的10年，希望各位同行跟上时代，别被时代抛下。志强，你过来看一下账，产检剩下3次，1次800。还有月子中心，我妈说咱们这个条件还是去月子中心好，1个月6万8。6万8？便宜的我看不上。谁说的？3楼张姐的小姑子在崇山控子下面一个分公司当文员。她说咱妈现在带着一帮人接他们集团的精密设备维修单子，一单几10万。小敏，妈那边的钱是她自己的，她不出一点心意，你去找妈一趟。找她说什么？孩子的事儿，你妈不可能不管。晚秋，刚才有个人给我打电话，谁？科创精修的，姓刘，说请我过去当技术顾问，月薪3万。我那边也接了一个，开的是年薪80万。艾琳，你想去你就去，80万不是小数。晚秋，我要去早就去了，我是来告诉你这事儿。他们这是想拆咱们的台。我知道，你俩告诉桂芳、丽华、翠兰姐，这种电话都会来，来了就转给我。进来。妈，你说。小米快生了，月子中心、月嫂、奶粉加起来得10多万，
妈，你能不能……林志强，你今天是自己想来的，还是小美让你来的？回去吧。妈，孩子是您孙子，孩子是我孙子，钱是我自己挣的，这两件事不挨着。陆少，欢迎回国。李总客气，我下午还有事儿，咱们直接说。关于您父亲的事儿，陆总最近3个月一直住在城南一个老破小出租屋，跟一个50岁的女人。这事儿我知道。那您可能不知道，这个女人现在在城里做精密设备维修生意，1个月流水50多万，而且启动资金是陆总给的，场地是陆总安排的，第一批客户是陆总介绍的。你想说什么？陆少，我做我这行10年了，见过的骗婚案件不止1起。这是这位李女士过去30年的情况，前夫不务正业，独自带儿子，儿子结婚靠她出首付，这种背景您自己看。今天的咖啡我请。回来了，爸，您看一下这个，哪来的？有人塞给我的。谁？李天明，科创精修的 CEO。你信吗？爸，我不是问您信不信，我问您现在跟这个李女士是什么关系？协议夫妻3年。那这上面写的呢？他拿您的钱做生意，钱是我给的，生意是他自己做的。爸，您糊涂！陆钊，你坐下。李天明给你这个文件，是因为林晚秋抢了他的生意。林女士，你是陆崇山的儿子。坐。林女士，您不意外我来？早晚的事儿。陆少爷今天来是想说什么？我想看看您，看我爸跟您在一起到底是怎么个情况。林女士，我直说，有人给我看了一份资料，关于您的。说您前夫不务实，儿子是您独自带大的，儿子结婚首付您出的，这些都是真的。还说您拿我爸的钱做生意，他给我安排了头几单，本金没拿他的。别人说的是另一种意思。别人说什么不是我管的事儿。林女士，我爸去年生日我没回来，前年也没回来，大前年也没。他一个人住老房子，胃病发作过2次，我都是听他司机说的。您半夜给他买过药。林女士，今天我就是来认个脸，3年后您要走，那是您俩协议的事儿，我不管。3年没到我也不管。但我爸要是哪天再胃病发作，我希望还是您给他买药。爸，见着他了？见着了。爸，您跟他过日子可以，但李天明这事儿我得管。怎么管？他在行业大会上踩林女士，我下周让公司公关部出一份反驳的稿子。不用。为什么？这是林晚秋自己的局，他自己解。爸，您手底下30亿的资源，您让他一个50岁的女人自己扛。我给他递过手，他没接。那您打算就这么看着？陆钊，他不是来求救的，他是来过日子的。他要是想求救，他不会先签那个3年协议。妈，小米明天早上剖腹产，医院湿妇幼，8点钟进产房。妈，你说月子中心定了，6万8押金，明天上午得交。妈，就这一次，下次不找您。林志强，孩子明天生，我去医院。那钱我不出。妈，您月子中心你们要去你们去，普通月嫂8000一个月，你们俩工资加一块2万出头，养得起。水果搁这儿吧，明天医院见。妈，您来了。给孩子的，谢谢妈。妈，您坐这儿，我去食堂打点饭。不用，我看完就走。妈，月子中心的事儿我们自己想办法，您不用操心。你妈呢？我妈昨天就回去了，说让我们小家自己过日子。好好养，我走了。晚秋啊，你回来了。我家锁怎么换了？志强家媳妇儿上礼拜来跟我打过招呼，说屋里要装修，把锁换了。上礼拜
对，那姑娘还说等你回来了让我转告，新钥匙在他们那儿。他今天早上还在医院，手机响了一会儿他才挂的。晚秋，精密设备维修协会下个月评级。评级怎么了？协会规定要参排，必须有协会会员单位推荐，咱们没会员推荐。去年怎么没这条？今年新加的，说是为了规范行业。李天明是协会副会长，评不上级，咱们以后接不了3家以上的活儿。让秀英姐去问问，认识哪个会员愿意推荐咱们。林姐，这事儿我能帮。陆师傅，这是我的事儿。您查什么？我房产证产权状态。您这房子前天有人来咨询过过户，没办成，过户必须原产权人到场签字。那他再来也办不成。办不成。谢谢。秀英姐，下午5个人都到办公室，评级的事儿咱们得想个办法。评级的事儿，咱们今天得定个章程。会员推荐这条绕不过去，绕不过去，协会章程白纸黑字儿，那咱不评了，不评咱以后接不了3甲的活儿。晚秋，我有个老同学在丰泰仪器，丰泰是协会会员，他在那儿干了20年，现在是技术副总。你联系得上？联系得上。秀英姐，你明天去见见他。评级的事儿，秀英姐去找人了。明天去。咱们见个面。妈，东西还有什么？换锁是小明的主意。钥匙是你拿的，本是你偷的。志强，这事儿到此为止，妈不告你，房子先转走。妈，家里事儿别再找我，孩子是我孙子，钱和房子是你们的事儿。回去吧。雪芬，事情就是这样。秀英，这事儿我帮，但你们得知道一件事儿，李天明这几天在协会到处打招呼。什么招呼？他列了一份名单，说哪几家会员单位敢推荐晚秋技术，他就让科创精修退出跟这几家的合作。那你……我推，咱们厂当年的牌子还在，我做事看人不看钱。秀英，回去告诉晚秋，这事儿我推荐是表面的。真要过评级关，得帮我对付李天明。怎么对付？李天明的 AI 维修市面上已经出过问题，因此你们手里如果有证据，把它捅出来。晚秋， AI 维修出过事儿，这话太大，得有医院的人愿意作证。我有个名字，谁？南郊3甲的影像科主任，半年前那台机器是李天明修的。你认识，但陆师傅认识他们医院的设备科。晚秋，这次找陆崇山搭线，不丢人。他帮咱牵个线，剩下的咱自己来。李总，丰泰推荐了晚秋技术。李雪芬干的。通知运营部，下周1开始，咱们跟丰泰的3个合作项目全部暂停。暂停？让他掂量掂量得罪我的代价。还有，那份名单上的其他6家，给他们的合作方都发个消息。什么消息？就说支持非正规团队的，不在我们的长期合作名单里。各位同行，过去2年我们在 AI 维修系统上投入2个亿，2.0系统的故障识别率提升到 97.3%， 比 1.0 提升12个百分点。李总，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意味着精密设备维修可以彻底告别老师傅那套。李总，最近行业里有声音说，老一辈手艺人的经验是 AI 替代不了的。我尊重老一辈，但行业要前进。的重大时刻，
我们将正式发布天宫系统 2.0。晚秋，2.0故障识别率97.3%，这数字真不低。那是他自己说的，数字可以做出来，活儿做不出来。晚秋，这次评级，咱们还参加吗？参加。精度0.04微米，再扫一遍，0.04微米，稳的。林师傅，这台机器我们院里折腾了20多天。原厂报价48万，3个月后才能派人，您这边12万，3天搞定。你给的价我们也认。林师傅，下周我们院里另外那台老的也得修，您能接吗？能。我跟院里说，年底之前所有的影像设备都交给你们。晚秋，李雪芬那边有信儿了，丰泰的推荐函下来了，还有另外3家会员单位也愿意推荐咱们。那3家我谁也没找，他们听说咱们最近修了几家3甲的活，主动给协会发的函。4封推荐函，够了。晚秋，咱们够格上评级了。知道了，下周那台老机器先修好。晚秋，你看，今年评级方式改了，实操考核。协会的公告我看了。啊，林姐，那台考核机器，我有办法提前知道型号。协会的设备是从我手底下一家供应商租的，你不用我告诉你，但你要是想，陆师傅，别用这招。我就是说一声。妈，我跟小敏离了。妈，坐。小敏带孩子走了，房子归她。妈，我没地方去。工资卡呢？都过户给她了。留下干活。这儿没专门给你留位置，打杂，月薪5000。啊，行。宿舍1间4个人。行。林志强，来之前先想清楚，别再跟我提房子的事儿，我转出去了，不转回来。知道了。新来的。叫什么？林志强。林晚秋的儿子。那边那个柜子，把里头的零件按型号分一遍。行。桂芳，晚秋让他来的。别给他开后门。评级现场限4小时，咱们今天试一次。故障我已经设了，开始。3小时42，差点没赶上。精度0.04微米，还能再快20分钟。晚秋，我那个拆外壳的步骤能简化。你说，底座那4颗螺丝可以最后拆。妈，我扫一下就走。妈，今天那个秀英阿姨拆外壳的时候，有1颗螺丝差点掉地上，我看着的，她没看见。你怎么没递工具？我不敢插手，怕您骂。林志强，你看见就是你看见，下次该出手就出手。知道了。今天扫完地，把那台备用机的轴承拆下来，明早交给我。那个我不会。我下班前留了张纸条贴轴承上，按上面步骤拆。评级现场限4小时，咱们今天试一次。故障我已经设了，开始。3小时42，差点没赶上。精度0.04微米，还能再快20分钟。
晚秋，我那个拆外壳的步骤能简化，你说底座那4颗螺丝可以最后拆。妈，我扫一下就走。妈，今天那个秀英阿姨拆外壳的时候，有1颗螺丝差点掉地上，我看着的，她没看见。你怎么没递工具？我不敢插手，怕您骂。林志强，你看见就是你看见，下次该出手就出手。知道了。今天扫完地，把那台备用机的轴承拆下来，明早交给我。那个我不会。我下班前留了张纸条贴轴承上，按上面步骤拆。老王，今天找我什么事儿？昨天李天明请我吃饭，递的。里头多少？没拆，我估摸着50万。老周，这次评级我退出评委组，为什么？我跟他见过面，哪怕没收，避嫌。这事儿咱们内部处理，李天天那边让协会监察组先看着。李总，王教授把信封推到会长那儿了，还做了证。会长怎么处理？协会监察组介入了。李总，您的评委席位可能保不住了。陆崇山，就这么巧，我请王教授的当天下午，他就退了。评级的事儿接着推，但我要查一下，陆崇山在我团队里有没有人。谢了，志强。那小子开窍了。3小时18，精度0.03。明天就这样。林姐，你这都几点了？再擦一遍。莲子百合，养胃的。你胃不好，我吃过了，给你带的。陆师傅，最近李天明那边好像消停了。是吗？协会的王教授突然退评委组，听了一耳朵。林姐，明天不管赢没赢，我都在。协议里没这条。协议外的事儿。陆师傅，汤是哪儿买的？自己熬的。轴承磨损，换。我3分钟出了诊断，您还在听？轴承是磨了，但不是他先坏的。1个小时了，您这轴承还没换？数据都正常，先换轴承达标吧，时间不等人。换了能过，过完半个钟头又飘回去。根子在齿轮有处偏磨。偏磨？您这是听出来的还是猜的？您守着您那台，再守半个钟头。仪器告诉你哪儿坏了，坏的根子，他不懂。精度在往上走。换。这颗是新的，再换。盯住，完了。他那台轴承没坏，是被齿轮一点一点带坏的。可闯精修0.09，不达标。晚秋技术达标，
全场最稳。本次评级，晚秋技术头档。林师傅，你赢这一场。我没跟你比，我跟那台机器较劲。想的地方不一定是坏的地方。启明想投你们30%股份，估值1.2个亿。你们投过李天明吧？投过。他输了，你们就来投我，我没有股份卖。话别说太死，供货、媒体、税务，哪样不顺都够你喝一壶。这话不像投资，像威胁。你背着我去见他，我代表启明，不是你。他怎么说？没卖，把晚秋压下去，市场还是你的。供货媒体我来，你只管稳住客户。行，他要是当时点头呢，那今天坐这儿的就不是你了。永通的抽成不供了，媒体发了篇稿，没点名，说的就是咱们。这稿一眼就是收了钱的。税务稽查接到举报，查1年的账。咱们没事吧？账搬出来，志强，搬会议室。这账做的真细，进货有单，付款对得上。这账谁记的？我打杂的，零件我管，顺手记的。账没问题，我们走了。这些都是你记的？怕分错，一批批记下来了。林志强，你小时候作业本就记得干净。今晚加个菜，辛苦了。周成一时接不上，北边老厂还有2家，我去跑。他们下得动公司，下不动一双手，手艺在咱身上，谁也抢不走。启明那家，我跟他们老板熟。陆师傅，这是我的事儿。那这个是我的事儿，莲子百合都带了。主任，您看这阴影像站位，上次复查不是好的吗？也是这台拍的，这边缘太规整了。这台机器半年前谁修的？科创精修修的。扫描记录全调出来。好的。长在人身上的不会这么规整，是机器的毛病。7个病人，同一个位置，同一个影子。第8个，明天就要做穿刺活检。先停了。你是说机器给健康人扫出了肿瘤？半年前科创精修的，原厂排3个月后。评级投档那家，请来。今天。半年前 AI 修的机器，现在给健康人扫出肿瘤。影子边缘太齐，机器的事儿。原厂3个月后才来，病人等不了。明天一早，我带人过去。转到第3圈，有一下搭。听见了，旋转架上平着测全正常。这儿磨损，转起来晃，一晃片子上就多道影子。AI 听得见这个响，听不出他在害人。翠兰，搭把手，手工配平。连扫10张，没影子了。这台机器，你的 AI 修的，参数都达标了。达标的机器给健康人扫出了肿瘤，合同终止。你怎么修的？你的 AI 听见了那个响，我听见的是他在硬撑。 6个姐妹，一个一个开价，开多少？王秀英40万，张爱玲80万，翠兰100万。林晚秋呢？她不挖，挖她手底下的人，人挖空了她那双手，再神也修不过来。科创精修80万年薪，挖我40万，我35，100万。想去的我不拦，80万不是小数。晚秋，我跟你说句话，我58，在你这儿之前30年没人叫过我一声师傅。他给的是钱，这个钱买不来，干活。故障是临时设的，两边同时上。20分钟后，轴承磨损30%，换轴承。林师傅，不是轴承，是齿轮第3齿。 一道应力裂纹 ，AI 扫了3遍，齿轮全正常。它还没断，
快断了，没断，仪器扫不出这个。第3指真有道纹。你的机器告诉你哪儿在响，这道纹不响，它疼。CT 上了热搜，大会那段800万赞，启明追加吗？启明撤，B 轮的股7折，今天挂出去。你们说好支持我的，资本只支持赢的那个。3个月内账上的钱撑不住，早做打算。林总，科创精修下个月清算，我听说了，你这套能不能教我？你学不了，这双手是30年车间磨出来的，你那2个亿买不来30年。想踏实干活可以来，打杂5000一个月。晚秋，他原那些客户全找过来了，接，一个一个接。大姐，找谁？301新搬来的，我帮您拎。您是不是以前在咱小区做过保洁？做过6年。吃了再走。怎么了？你做的？今天又得辛苦你了。妈，哎呀，来了。孩子闹得厉害，我跟他爸都顾不上，您能不能再帮我们带带？我现在上班，您那不就个手艺活，多大点事儿？咪咪，当年是你说我那年代的口味带不了孩子，没空，你们自己想办法。张爱玲，张师傅在吗？我是。6年前市医院，我爸那张床您陪护过，靠窗那床，你爸后来走了，走得安生。听说您出名了，我特意来看您。东西都搬空了，就这点家当。师姐，你儿子那边债清了，上个月最后一笔我替他还的，这回他自己挣自己的，我不管了。在底下住久了，差点忘了太阳什么样。还留着呢。翻出来的。林姐，下个月没事。3年了，当初定规矩的时候，没想过3年以后。 5个城市，5个分店，1人管1个。我哪当得了店长？我连个会都不会开。就是。你们当了一辈子别人指挥的，现在该自己说了算了。行，我去。5个店缺什么零件，多久能到？我列了张单子。你做的？从下个月起，5个店的后勤调度你管。我行吗？你强账记得清，零件认得全。行，工资按调度算，不是打杂了。
跑了5个城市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你3天没好好吃饭。陆师傅，我50岁那年，要是没去星巴克，你去了。我去了。朝南采光好，您一个人住，宽敞。首付您这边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那定了。让我再想想。我随便看看。你学做饭？瞎琢磨。你学做饭，糊了3回了。第4回就好了。瞎摸味儿。今天怎么弄一桌啊？咱俩协议下个月到期啊，你想不想接着搭伙？你都学会做菜了？学了半年了。那行，但有规矩，工作室是我挣的，不归你，也不归你儿子。我从来没想过归我。以后花销还是 AA。行，那就接着搭伙。李中介，那套朝南的我不要了。林姐，那房子好不容易，您再想想。想好了。跟谁打电话？没谁，该上班了。白手起家的励志阿姨。我没什么成功学。50岁，老公走了，儿子嫌我，儿媳妇卖我去相亲。我以为这辈子完了，结果50岁才开始，到今年63，干了13年，5个城市。阿姨，那您觉得我们这代年轻人？你们这代比我那时候苦多了，可苦不等于完了。50岁我都没完，你们20多岁慌什么？林老师，我代表学校聘您做名誉教授。听一下。我们这个机器呢，它是一个高速运转的机器。3号店的轴承，明早到。又做红烧肉。你姐妹们今晚不是要来？秀英问：“今晚来你家吃饭行不行？”让他们都来，菜我多做点。妈，路上堵，来晚了。坐。来，林市长。 50岁那年，我以为是天黑了，后来才知道是天刚亮。